毛茸茸的幼鸟老大急匆匆跑到了尖嘴欧爸爸面前，随后他就从尖嘴欧爸爸嘴里得到了一条不大但很宽的小螃皮。只见得到了螃皮的幼鸟老大因护时迅速转过了身子，此时他已经把嘴里的螃皮用嘴巴慢慢调整到了适合自己一口闷的姿势。转眼这条不大但很宽的小螃皮就被幼鸟老大直接一口闷进了脖子里，但与此同时，宽阔的螃皮就彻底卡在了他细长的嗓子里。此时幼鸟老大怎么可能为了一条命就不吃鱼了？只见稍稍休息了一会的幼鸟老大随后就开始了不怕被噎死的狼吞虎咽，但卡在他嘴里的小螃皮依旧死死不肯进入他的肚里。只见他接连尝试了2次，小螃皮只是被他吃进去了几毫米的距离，最终被累出一泡奥利给的幼鸟老大才在不怕被噎死的一鼓作气中把螃皮一口闷进了肚里。但他短粗圆的脖子也被小螃皮撑成了扁平长的样子，卡在脖子里的小螃皮让他非常难受，但幼鸟老大却并没有选择乖乖的被动忍受。于是脖子不舒服的幼鸟老大随后就蹦了起来，在一阵欢快的蹦蹦跳跳过后，幼鸟老大就舒服地跑到了尖嘴欧妈妈面前。此时尖嘴欧妈妈肚皮底下的幼鸟老二眼巴巴看着幼鸟老大吃到了食物，他居然难以置信地忍住了，并没有过去争抢食物。当幼鸟老大钻到尖嘴欧妈妈肚皮底下的时候，幼鸟老二才急匆匆冲向了尖嘴欧爸爸。不瞒你说，这种轮流进食的画面在鸟类界基本难以看见，也不知是不是这种鸟宝宝天生就会谦让，还是家教严格的尖嘴欧妈妈给他们规定了必须排队进食。只是可怜了急匆匆奔向尖嘴欧爸爸的幼鸟老二，万万没想到轮到自己了，爸爸居然啥也没有了。不死心的幼鸟老二以为爸爸是在跟自己玩捉迷藏的游戏，只见他不断叽叽喳喳拱着尖嘴欧爸爸的嘴巴，多么希望爸爸能够突然给他变出一条小鱼。而嘴巴空空的尖嘴欧爸爸也是一脸无语，但他也没有想到幼鸟老二居然跑回到了妈妈身边，向尖嘴欧妈妈控诉起了爸爸不给他吃的。殊不知一次只能带回一条小鱼的尖嘴欧爸爸，注定会让一只幼鸟先饿一回肚子。只有当2只幼鸟都长大一些后，不用守护幼鸟的尖嘴欧妈妈就可以同时参与捕鱼，从而也就让他的2只鸟宝宝再也不用饿肚子了。